好了，今天我们来用弹小黑，我的队友是元气丸子。来看一下第一个属性，其实第一个属性获得300生命值是非常好的，只可惜它会降低我们的伤害，所以我们还是选择第3个反弹伤害吧，因为这个反弹伤害一直存在，并且不会降低自己的任何属性，那咱们就选第3个。好的，进入游戏，对面也是个鸡块妹。还有一个弓箭手，那问题不大，我们先打一个，把一个打掉吧。不过我的队友的血量不多了，这一次的策略感觉不对呀，要是继续这样下去，好不好？这一个弓箭手过来了，他的血非常多，我们想打败他们，必须得一次打掉，但是没机会了，我已经被打败了。看一下队友也被打败，非常惨，开局不顺。来看一下第2个属性。就选第1个猎影强弩，这一个是专属属性，还算是不错的。进入游戏，好是想象，直接来一个盒子，再来一个大棒子，接着来一个普攻就可以了。啊，他跑得比较快，问题不大。来一个飞镖，然后再继续普攻，我们的普攻还是非常棒的啊。哎，再来一个飞镖，直接打败。这地方有一个说唱小子不好，没血了。哎，一个打过来，然后哎远一点，队友可以把他打掉。来一个飞镖辅助一下。哎，我没血了就不往前走了。啊，队友还有一点点血，赶紧把他收走。啊，这一局还算是可以，算是赢了。好的，第3个属性，啊，落井下石更适合我们一下，剩下的都不怎么样，所以直接选落井下石。好了，又是这一个弓箭手，这一次我们直接盯住这一个弓箭手打。哎，啊，队友打一个，我打一个，看谁先打完。这一个弓箭手这一次是被我先手了，他是跑不掉的，直接拿下。队友这边这个黄蛋仔血还很多，那就要，哎呦，这个技能打错了，打歪了，我的血也不多了啊。不过问题也不大，咱们直接来远程消耗。啊，这里有一个血包吃上，然后再打一个飞镖，好，隐身再打这个打歪了，再放一个盒子，盒子被他打飞，我勒个去！飞镖也被他打飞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么厉害啊！啊，问题也不大，队友直接把他收走，非常漂亮。好的，属性第3个制裁指环，这一个很适合我们啊，可以增加攻击速度，还是不错的。来一个盒子，先打到鸡块妹，然后冲过来一打，哎，不好，后面的弓箭手开始疯狂输出，我的血不多，只有2格血，这样的话很被动。稍等一下，放一个箱子过来，打到这一个弓箭手，但是我追过来已经来不及了，他们跑得太快。这一个弓箭手，哎，完蛋啊，又输了一次。这一次配合还是可以的，但是我们的属性可能差了一点点。好，这一次的属性感觉这3个属性都不怎么样，直接刷新，感觉刷新也不怎么样呀。中间这一个吧，中间这一个造成的伤害提高40%，但是要2个回合以后啊，所以这2个回合打的应该是比较痛苦的，因为我的属性不高，对吧？不过我可以先打这一个弓箭手啊，这一次已经被我先手了，所以说让他反应过来是没有机会的。来一个飞镖，还有一点点，再打一个，还再一个普攻，没打到，直接来一个隐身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一个我们的盒子竟然被他打飞了，每次都可以被他打飞，不好，他过来打我，把我给打败。啊，接下来就看我的队友能不能打败他了。最终我的队友还是把他打败了，这一局非常险。好的，来看一下属性，哇，中间这一个增加400的属性，还有冷却缩成15%，这个不错，直接选上。这样的话，我现在有血了，有血了以后就不怕他们了，我的抗揍能力就高了啊。不过这一次对面又是这一个弓箭手，还有鸡块妹，队友也不敢冲，我也不敢冲，不知道该如何冲，因为刚才这一个弓箭手的输出实在是太高了，分分钟就把我们打败了啊！我们等了一会儿，对面终于是忍不住过来了，但是我的箱子直接被打飞，这样的话我们就没有先手，这样子很被动。来打一下，给队友解围，但是我自己也被弓箭手打了。
这个弓箭手打我2下，我是非常疼的。他们又冲过来，然后我再过来打一下，但是这时候已经没什么用了，我被打败了。还剩下队友，队友虽然有一点血，但是面对这一个弓箭手，他想翻盘可能性也不高。看来我们的配合策略是有问题的，我们必须得改变现在的配合技巧和策略了啊！想一想该怎么打，来看一下队友是怎么完蛋的吧。啊，非常惨。哎，中间这一个是25%的全能暴击，那我们肯定是选这一个啦，剩下的2个就没有什么可选的。第7回合直接轮空，所以我们又来到了选择属性的界面。啊，第一个就很好，不过我觉得第2个也行呀，但是第一个更适合我们，就选第一个。好的，第8回合开始，这一次我隐身直接过来抓这一个弓箭手，因为每一次他的攻击力输出是非常高的，我们必须得先手把他直接打掉。而且刚刚好这一次我的被动属性增加40%的攻击力的属性已经完成，那现在我的输出是非常高的。如果他们打败不了我，那么被我打到是非常疼的。就像现在这颗鸡块妹，以前是他追我打，打的到处跑，现在是我追着他打，打的到处跑。哎，怎么样？现在攻击高了以后，他们就害怕我了吧？好，还是刚才的地图，还是刚才的策略，我们直接绕到后面来打这一个弓箭手。哇，他现在跟我拉开距离了，我不是特别近，不好打，但是也没有什么问题。哎，你看就这样硬扛伤害，直接硬的扛他的伤害打他，然后把他给打败了，还是不错的吧？那看来我们这一个2局以后增加40%的伤害的属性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好啦。队友现在正在跟他 PK， 我过来辅助一下。血不多，来一个箱子，箱子又打空，隐身他是跑不掉的，来直接打飞，哎，直接带走一个双杀，非常漂亮。好了，最后一个回合了，最后一个回合还是一样，我来绕后。但是这一次鸡块妹在等我，他们已经知道我的策略了，但是问题也不大。现在我能力非常强，我可以硬扛他们2个人的伤害。还有你这一个弓箭手想什么呢？想反杀，门儿都没有，不会给你机会的啊！虽然现在我只剩下一点点血了，但是打这一个鸡块妹还是非常简单的嘛。啊，刚好有一个血包也被我吃到了，还剩一点点，对不对？来，走你，直接带走，怎么样，兄弟们？这次极限翻盘是不是特别帅？